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岳云老师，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。大家新年好！今仔日要给大家介绍的，要给大家分享的是陈思安好听的歌曲《牡丹》。来，我们赶快来看谱。这首歌的词曲拢是史国仁先生的作品，真好听。咱首先看左上角这题，讲到这就要甲大家分享一下啦同学问我讲，老师你拢讲这堆是什么物件甲大家报告。E 等于 C， 就是说钢琴 C 的这个键，我们按下去的时候要唱哆安尼知影就是像我们卡拉 OK 一样定调啦老师我要高一个 key， 老师我要降一个 key 就是这里你要唱多高就从高这里来决定那至于 C 在哪里来给大家看这个大谱表看这个大谱表，这个呢高音谱记号、低音谱记号、五线谱两个合起来呢，我们就称它为大谱表这个物件这个红图这个符号就是高音谱记号，这个一个谱这个符号呢叫做低音谱记号。低音谱记号不是跟它一个跟它很高的物件这个跟2点夹住第4条线这个才叫做低音谱记号。来，两个黑键我们打开钢琴来看到两个黑键的旁边这的左边这个就是 C 我们弹下去，假设它是哆这个这个当我们就要唱哆如果是这个呢，这个已经当了哒那就要唱哆，这个音有没有比它高？有，所以你看，来再回到刚刚那个画面，哎呦，滚不过去呢，很抱歉，你家来你看一看，它是 C 对不对 ？C 上下按下去是哆，如果 F 呢，我们刚刚哆，那就变高了，对不对所以这就像我们用卡拉 OK 一样的定调了这里写3是告诉我们这个一个小节有3拍，蹦恰恰蹦恰华尔兹的节奏啦，对，你说对了这个呢就是4分音符等于79，是告诉我们1分钟，告诉我们速度啦。几分钟有79拍，我们的心跳也才72下，对不对？你看比心跳快这样就对了来，我们来欣赏这首歌来，哆啦啦瑞咪瑞哆瑞。哆啦啦瑞咪瑞哆咪瑞哆瑞，哆啦啦瑞咪瑞哆瑞。你用温柔的脚步，你用温柔的脚步，你用温柔的脚步，2、3。换起来，瑞咪瑞哆啦，瑞咪瑞哆啦，赶走阮心内寂寞，赶走阮心内寂寞，来寂寞。这个弯弯的画错了，应该要画到哆瑞才对这个哆秀要写在这里才对。然后来。赶走阮心内寂寞，这里哆啦哆瑞咪瑞哆瑞嗦咪，2、3，唱袂掉对你的欣赏，1、2、3，再来一次。哆啦哆瑞咪瑞哆瑞嗦咪，2换气来，唱袂掉对你的欣赏。同学有没有发现，我在唱这个胸的时候呢，胸，我到这里还是到这里在胸才因为你直接收尾音收到马上就
不是那么好唱，会显得比较硬，所以你可以唱袂掉对你的欣赏，到这里才变成想，到这里才变这样就会比较好唱。Re re re do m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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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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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 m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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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e， 你讲你会对我好，你讲你会对我好。Re mi mi re do re so la 2 3 Re mi mi re do re do do re do so la do re do so la Re mi mi re do re do so la， 予阮一生的幸福，予阮一生的幸福。来，继续哆哆哆啦哆瑞咪瑞哆瑞哆啦，1 2哆哆哆啦哆瑞咪瑞哆瑞哆啦啦，1 2来唱歌谱，唱歌词来。若在你的心，心要闭口若在你的心，冰冷无温度。若在你的心，冰冷无温度。1 2好。唱到这里，主歌就唱完了，接下来就副歌咯。来，我们把主歌连起来。你用温柔的脚步，赶走阮心内寂寞，藏袂掉对你的欣赏。停。讲你会对我好，予阮一生的幸福。若在你的心，冰冷无温度。咪嗦啦啦咪啦嗦嗦，哆瑞瑞咪瑞哆啦，咪嗦啦啦咪啦嗦嗦，哆瑞瑞咪瑞哆啦。牡丹花开会笑容，万花中会冷风牡丹花开的笑容，笑容这个是2个音这个要加装饰音牡丹花开的笑容，万花中的冷风，万花中有2个音会冷风万花中的冷风。牡丹花开的笑容，万花中的冷风。咪嗦啦咪啦啦嗦，嗦啦嗦咪瑞咪2 3 4，这里咪嗦啦咪啦啦嗦，嗦啦嗦咪瑞咪2 3 4，再来一次。为你忙忙嗦啦，加了装饰音。为你忙，为你水，为你水，这2个音都有2个音这2个字都有2个音为你忙，为你水，为你骄傲，为你骄傲轻轻轻轻
为你梦，为你水，为你骄傲。好，接下来咪嗦啦嗦咪啦嗦，咪嗦啦嗦咪啦嗦。来唱歌词，你的爱同款有装饰音啊，你的爱剩一点路，咪啦嗦，你的爱剩一点路，搁一摆，你的爱剩一点路，瑞哆瑞，咪瑞哆啦啦，瑞哆瑞，咪瑞哆啦啦。无情是你的全部，无情是你的全部，你的爱剩一点路，无情是无情是你的全部。来，拍摄都唱唔对，我们再多练习一次。无情是你的全部，再一次，无情是你的全部。我通常都是这样，哪一句唱错了哈，哪一句再多唱它几次啊，免得下次又唱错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来一遍，无情是你的全部。好，最后一句来，拉西哆咪瑞哆咪瑞。哆瑞瑞嗦哆啦，来这里，拉西哆咪瑞嗦咪瑞，哆瑞瑞嗦哆啦。你敢知？你敢知？闭口音哦。你敢知？阮的目屎有偌苦，有偌苦。两个音，我苦你敢知？阮的目屎有偌苦。唱到这里就唱完了哈。来，我们把副歌连起来，一起唱啊！牡丹花开的笑容，万花中的冷风，为你梦，为你水，为你骄傲。你的爱剩一点路，无情是你的全部。你敢知？阮的目屎有偌苦？啊？什么？哦，同学说要再一次，来，我们再一次。牡丹花开的笑容，万花中的冷风，为你梦，为你水，为你骄傲。你的爱剩一点路，无情是你的全部。你敢知？阮的目屎有偌苦？好，唱到这里，这首歌就给大家分享完毕了哈。真好听，是不是啊？如果大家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给您分享的好听歌曲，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、按赞并分享分享给您的好朋友，大家一起来加入快乐开心唱歌的行列别忘了要到 YouTube 来订阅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哦。同时打开铃铛，就会有子讯息来通知您，并帮我们用力的分享哦。好，今天播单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